焯好水，我们直接用高压锅来压，更软烂一点，也更快。炒好的糖色，一点葱姜和香料，生抽、盐，几颗冰糖，黄酒，再加上一勺黄豆酱，最后来点干辣椒。肘子压好了，来把汤汁收一下，加上一点味精，勾点芡，让它这个汤汁更浓稠。少来点香油，今天这个肘子不算大，只有2斤半，然后还拌了个开胃解腻的豇豆。老样子，先来块肘子皮，裹上一点汤汁。哇，一吸溜就进去了。瘦肉，也已经炖烂糊了。筋，用刀给它切一下，吃着更方便。这样就是连肥带瘦的了。加了勺黄豆酱是有点不一样，之前做的都是有点偏甜口，这是这个咸鲜口多一点，然后有股酱香味儿。甜口的那种，刚开始几口特别香，然后后面就会比较腻，啃个骨头。哇，这块筋啊，好香！今天这个肘子啊，真心不大，轻松炫完一个。
剩下这点碎肉，直接拌饭。贼香。肉碎更有味道。